先走了啊。那个离我们3.5米戴白色泳镜这男的不错，适合你上。不喜欢。我是来教他游泳的。走吧。坐下了，我以为他要走了呢。要不然我就先走了，他在这我也别扭。刷一次卡好贵呢，我再游一圈，你等我。我也不会游啊。美女，你怎么不下去？啊，我不会游泳。许清幽，过来一下。哦，我先走了啊。莫总找我什么事？还能有什么事？